原标题：这位上将71岁进中央军委，73岁当军委副主席，76岁进中央政治局。俗话说，人生70古来稀，年过70岁还能大有作为，就是现在也不多，若是连升三级更是罕见了。但是刘华清上将在70岁后被邓小平三次举荐，71岁进了中央军委，73岁当了军委副主席，76岁还进了中央政治局，创造了一个不老的传奇。1987年，刘华清在海军司令员岗位上已经干了整整五年，已经是第六个年头了。因为年纪已经71岁了，他正准备退休。十月的一天，他被召唤到了邓小平家里开会。半个多月之前，邓小平已辞去了中央政治局常委、中顾会主任等职务，只担任中央军委主席。这次会议由邓小平以军委主席身份主持，他第一句话便问他们两个人的命令下了没有。他们两个人指的是洪学智和刘华清。下了，都已经签了。有人回答，什么命令？就是刘华清和洪学智调任中央军委副秘书长的命令。刘华清大为意外，就在他的惊愕中，邓小平对他说，调你来就是抓装备，抓现代化。后来刘华清获知他这次担任军委副秘书长就是邓小平的提名和推荐，由此他从海军进入了中央军委。过了整两年，1989年11月，刘华清正以中顾委委员身份参加党的13届五中全会。一天，会议突然下发了邓小平一个月前的一份谈话要点材料，提出他本人辞去中央军委主席，提名新的军委主席，并推荐刘华清出任军委副主席。刘华清看到这个材料，又一次大吃一惊，立即给邓小平办公室打电话。但是他被告知此事已定，不会改变。刘华清又升任了中央军委副主席，时年73岁。这一次他又干了三年。1992年10月，在党的全国代表大会上，刘华清再一次升级，第一次当选中央政治局常委，进入了党和国家领导人之列，并继续担任中央军委副主席，且负责主持军委日常工作。这一次还是邓小平的建议，在大会之前，邓小平亲自给中央政治局写信，谈到中央军委人事安排的意见时，提出今后主要由刘华清、张震两位同志在军委主席领导下主管军委的日常工作，并且还特别说，据我了解，刘华清、张震同志最熟悉军队，将来挑选接班人的工作需要熟悉军队的人来承担责任。邓小平的意见获得了中央政治局的一致赞同。这时刘华清已76岁，他在一次老骥伏枥，开始了新的征程。刘华清在中央政治局干了一届，因为年龄关系，于1997年卸任。此年3月再从中央军委副主席任上完全退休。退休之后，刘华清仍然关心国家大事，与人民共呼吸。2010年4月，刘华清已经住了医院，但每日坚持看新闻联播，让人给他读报纸听。14日，当他听到青海玉树发生地震的消息后，很关心那里灾民的情况，并且马上决定捐款。他已住院9个月，每月有10000多元工资，最后凑成100000元钱，让夫人为他交了。八个月后，不差一日，刘华清于2011年1月14日溘然去世，享年95岁。10万元捐款成为了他最后一次党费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